大聪明，你看我家小狗可爱吧？这也太可爱了吧！哎，一点都不可爱，他把我啤酒烤鸭给吃了。哎呀，没事，走，我给你再买一个。那好吧。老马，给大聪明买一条啤酒烤鸭。来，傻妞。给他陪你的，这还差不多。那我先走了啊。好好。老马，再给我拿瓶健力宝。来，大聪明，你的健力宝。